这只部分啊，这只部分来录一下。这部分啊，就是会使安尼吹红放冷。哦，咱若是这个后壁吼，这个它会耗损摩擦嘛，然后导致它这个必须要加压，这个是加压用的，加压。很久以后啊，这个可以换。哦，安尼摕落来。滚轮会使换落去。哎呀，啊这滚轮还有分大细高，啊这压缩比较细，无好擦。啊，阮这是到底迄个焊条要用偌大？你要念偌高？迄是较大条，是较走较迄个啥？较免较大蛇，较免多定咧换，啊无伊嘛走较紧。你线粗甲幼是因为你的厚度高，所以就是爱用较大条，啊用较强，啊念较深，你爱看你的厚度决定的。啊，你厚度几米哩？可能3米米做3、4米尔啦。哦，3、4米，啊，那安尼这0.9的、1.0的拢会使。哦，伊这两个规格会使用尔吼。啊，你嘛会使用1.2啊。嘛会使啦。哎呀，啊，但是迄较大蛇，较大蛇啊嘛较伤你的线啊。线是毋是愈粗，伊是毋是就会愈少条啊？越粗，它就是它的焊丝，它所放进去的量就是变少了。还有你焊下去，我这样。